The Chiang Kai Shek College warmly welcomes the visit of the principal of Yong Chun County, 泉州。菲律宾中正学院喜迎泉州永春县校长莅校参观。2024年3月12号，泉州永春县五位不同学校的校长莅临菲律宾中正学院参访。他们一行来菲律宾是为出席永春县各学校校友联谊会新建理事会就职典礼，但在行程中却特意安排了参访中正学院。据他们表示，中正学院在永春县享有盛名，是菲律宾一所优秀的华文学校。永春县代表团有华侨中学梁碧文校长、第三中学黄家志校长、东壁中学许仲德校长、仙霞中学郑张默校长及桃溪实验小学陈明明校长。他们一行受到了董事会董事长陈义维、名誉董事长张兆明、名誉董事长林莹静、执行副董事长郭树元、副董事长李贤策、董事郭斌颖、董事曾国祥、董事陈建卫、学校校长叶启明博士、副校长蔡征勇及各部门主任、校友总会会长李景思、副会长陈当当、副会长申玉娥及副会长蔡清柱的热烈欢迎。参观完主校区设施后，永春县各校长通过视频对中正学院的悠久历史以及三个校区的现有设施和未来规划有了更深的了解。与中正学院领导进一步沟通后，他们对学校的设施、师生以及董事会和校友对学校的支持印象更加深刻。最后，双方互赠纪念品及合影留念。尽管参访时间短暂，但永春县代表团认为成果丰硕，并表示期待中正大家庭在不久的未来也前往永春县造访他们。非洲新闻台综合报道。